潮水退得好低啊！今天来这里试一下，有没有稍微大一点的鲈鱼？非常大也不可能啊，是吧？哇，现在水位好低，好浑啊！朋友们啊，来这里玩一玩哦。如果钓的大一点的话，拿回家红烧豆腐；肚子小的话，就当做过过手瘾嘛。钓啊，用海蜈蚣啊，随流漂就行了。哦，刚刚第一竿嘛，下暴雨了哦。哦，不让我钓啊！雨下的好大，一下子的，刚才没雨的。黑了，黑了，中！哦，来了鲈鱼，1两重的鲈鱼啊！好，这鲈鱼好肥呀！黑了，中！哦吼，朋友们，这条不是钓上来，这条是挂上来的，也不算挂上来的。那鱼钩呢，在上面呢，不是挂上来的，纸线裁上来的，裁绕上来的。啊，那纸线把它裁上来的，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嘿，中！哦，这么小的黑鲷，白开心了。好，这黑鲷都很肥哟。哎，黑了。哦，哦，小的，我以为这条大了，挂住了刚才。又是这么小的黑鲷呢。有没有搞错啊？这里在开太阳，这边雨这么大，这什么情况啊？哦哟，又上来了。又黑。哦，朋友们，这条鲈鱼不错。哎，这条鲈鱼还可以烧豆腐吧？哎，钩子也蹦掉了。5两左右吧。这条先放着，晚上烧豆腐的鱼有了，咱们继续啊。
咬，哦，跑掉了，没咬住啊。嘿，哦，也是小的。朋友们，海蜈蚣也没了，这条就当做收干鱼吧。咱们看一下渔获，回去了。鱼口很好，都是小的放掉了，只拿了这一条，4、5两吧。一会儿还要去买个5块钱豆腐，清蒸的话还不够吃。哦，现在雨了也非常大，太阳呢也下山了，回去了。哦，雨好大好大。